左单边，两手相合，变双顺缠，左手向前，右手向后收。而右手五指合拢，变勾手，用手腕领劲向上捧，做到松肩沉肘。然后再提左腿向左开步，然后重心走下弧，移于左腿，右脚尖内扣，左手再向右上方穿掌外翻，向左画弧拉开，然后放松下沉。下边开始。